小儿咳嗽在生活中很是常见，一般分为两类，一是因为平时饮食不合理，生冷的食物吃多，或者身体受凉；二是呼吸系统出现了问题，比如最常见的感冒引起咳嗽的症状。其实，小儿咳嗽的治疗重在调理，这样不容易反复咳嗽，引发小儿咳嗽的诱因。一、感冒后造成咳嗽，宝宝的体质比较弱，尤其是刚断奶时的宝宝，很容易感冒。不管是风寒感冒还是风热感冒，一般都会以咳嗽症状。对于感冒引起的小儿咳嗽，以护理为主。二、宝宝的呼吸道发育不完善，很容易在喝奶时发生呛咳，这是一种正常的生理反应。妈妈在喂奶时注意不让奶水太急，喂养次数不要等到小孩非常饿的时候才喂奶，这样宝宝一急就容易引发呛咳。三、宝宝对新鲜的事物很好奇，容易吸入异物，一旦吸入进去，父母要鼓励小儿咳嗽，如果没有咳出东西，小儿反复咳嗽或气喘，说明异物已到达下呼吸道，应立即送小儿去医院及时取出异物，缓解小儿咳嗽的有效食疗。一、梨、冰糖、川贝，把梨切成两半，挖去核后放入3颗冰糖、5粒川贝，把梨放入碗里，上锅蒸30分钟左右即可，分2次给宝宝吃。此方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。二、烤橘子，把橘子直接放在小火上烤，期间注意不断翻动，烤到橘皮发黑为止，待橘子稍凉一会，剥去橘皮，让孩子吃温热的橘瓣，1天2、3次。橘子性温，有化痰止咳的作用。小儿疾病上介绍了一款药贴，贵科莱小儿贴，它由多种中草药制成，不添加任何抗生素和激素，对小儿咳嗽、便秘、腹泻有很好的效果。小儿由于脏器娇嫩，皮肤薄嫩，药物更容易吸收入穴位经络，所以穴位贴的疗效更加显著，尤其是2岁以上的儿童，更应该贴敷穴位贴，及早调整好身体，一般在1到2天内就有效果出现，好煮就有很方便。平时妈妈们怎样预防小儿咳嗽呢？一、平时少带宝宝去公共场所，特别是流感或者病毒比较活跃的时期，注意避免到人多或者公共场所进行游玩。面对咳嗽、感冒的患者要注意避免直接接触。二、发现宝宝的手脚冰凉就说明衣物需要添加了，如果宝宝的后背和脖子出汗，就说明衣物可能穿得太多了，需要适时的脱掉外套。家长可以根据宝宝的这些表现来随时的增减衣服，以防宝宝受凉受寒，减少感冒的发生。三、宝宝的1日3餐营养要保持均衡，一定要让宝宝养成不吃零食和煎炸油腻的食物，要吃好主食，并且食用有营养的食物，增强免疫力。